好，我们来看哈，当然这个还是有这个新的希望跟新的这个发展的趋势哈。然后要恭喜我们台湾创新版哈，真的一个新的时代的开始哈。奈创科技现在挂牌成功哈，那么宏德能源也通过上市审议会，那么还有绿能界波克夏之称的云豹能源也送件申请哈。那看到一个新的趋势是，以后最有潜力的新创公司都可能云集在这个创新版哈。好，为什么要讲这个创新呢？我们知道产业趋势最重要是创新嘛，你要跟别人不一样创新，这也是未来投资人投资的一个亮点哈。那么创新版这边呢，当然我们现在这个新的平台又给大家很多的这个一个审议的条件哈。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看到这个三家有亮点的公司到底是什么样的产业，什么样符合这个创新的条件，前景又是如何，挺好。没错，其实什么是创新版，你把它想象成台湾的纳指的成立就即可，就纳斯达克在台湾、哎、台湾的纳指要成立了。对，因为台湾成立创新版的最大的目的就是帮助这些看起来市值规模还没有增长的非常迅速，但是整体的前景展望或者获利动能已经非常显著的这些企业来进行拉抬。我举个例子哦，你像在我大学四年是念清华大学，那清华大里面其实有很多这种创业的孵化团队啊，里面就做很多这种内部的创新。那其实创新最大的问题它是属于资金缺口的问题。那就算做到一定程度之后啊，如何跟一般的投资人来做一些交流，这也是很重要的，这也是这一次创新版持续的推迟的重要原因。那我们看到现在已经正式在创新版挂牌的像是奈创，奈创科技它人数其实不多，350人，但是它的估值已经有3亿美元。那它主要是做mini LED 在 micro LED 或者说一些巨量转移啊，或者一些模组啊系统等等那当然背后都会有一些重要的股东来做参与，就好像我过去其实在这个大学的时候，我们看过有很多的创新团队，它背后其实都是有很多背后这些科技集团或者这些科技公司它本身的参与就好像我那时候在人家很有趣，我在大学走在路上你看我们清大一进来就是一个望红馆，望红馆叫做图书馆，那是谁盖的？就望红电子盖的。然后你走一走就遇过电机学院，然后就看到一个馆叫台达馆，那台达电盖的。那像我是管院的，管院叫做什么？管院叫台积馆，就是台积电盖的。所以当产学合作这么显著之后，你就可以理解到到底这一些创新动能的企业背后其实都会有一定科技集团的参与来帮助扶植，而创新版就是一个更好拉抬的作用存在。那我们看到其他的现在正在移交而且陆续也会正式挂牌的像是云豹能源这已经很红，霍华德来台打篮球的嘛。那我们看得很清楚看去年营收21.5亿年增已经9.1倍了，所以它的市值规模虽然不像那些全职股来的这么大，但是整体获利的成长动能是非常显著的年增率26%，税后纯益。那今年它的整体营运策略你像是做太阳光能光电离岸风电等等那另外像是宏德能源最近也在移交当中，很快也会挂牌，你像是它是做属于电力开发模组的所以现在有点有趣的很多人说现在的创新版很像是属于绿能界的巴菲波克夏的确，因为这三家公司都跟能源公司比较有剧烈的相关，就是未来趋势对，当然创新版是不限于属于能源产业各式各样的产业都可能会纳入到整体的清单当中。那到底谁可以来交易创新版呢？要稍微先理解一下，总结就是一般的法人。因为创新版就是现在大家听了说，创新很好，我很想买但是是有条件限制的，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买的。没错，那一般就是法人一定可以交易嘛。那我们比较关注的其实是属于合格投资人的部分，就是我们作为一般散户、自然人、一般散户，那要达到什么样的条件？那第一项条件就是财力的证明至少新台币要500万元，那当然你也可以有另外一个条件，就是最近两年的平均所得达150万元其实就可以了，达到两个其中一个收入就对对就可以来进行创新版的交易了。那当然了，现在股票虽然还不是特别多，但是其实陆续正在交件的是持续在发酵当中。那交易方式跟我们现在的现股交易其实蛮像的，但是有些微的不同。首先呢，它的交易单位一样都是1000股1张，那么交易时间呢跟现股交易一样是从早上9点到下午1点半。那零股交易的部分呢，它是属于盘后交易的跟现在的盘中零股交易不太一样，那么有一些限制了就是说既然创新版本身波动度可能就比较大，所以第一不能当冲，第二不能进行信用交易，第三不能借券所以在这种状态底下，我认为是值得大家来多做一些留意和关注。
助的、啊。这个很多人说，这个创新板它本身增长的用途啊，到底对于我们现在相对的上市上柜或者新柜有什么巨大的一个区别？我认为是它总是需要有一个产业轮动的迹象在。最近我才看了一本书啊，叫做《基业长青》，它也讲说1990年代那个时候啊，市场上最看好的几家公司在未来10年的发展，认为会长期基业长青的这些企业，当时他挑出的企业有哪一些呢？像是西门子啦、Sony Ericsson 啦、啊、或者索尼啦，这一些1990年代当时看起来最为亮丽的企业，但是在2000年进行回测的时候，全部都跑出了标普500指数。那说明一件事情哦，其实这个市场的产业的轮动周期是非常快的。如果我们观察标普500指数当中啊，前十大的企业，不管是 Meta、Amazon、脸这个相关的苹果这些全职股哦，10年前、20年前呢、啊，有一半都不在这个清单当中。所以说明什么事情？台湾其实具有非常好的半导体供应链，这的确不可否认。可是啊，市场的产业总会轮动，过了10年、20年，我们看到的全台湾前10名的这些金融股、这些半导体类股啊、这些电子零组件，它终有一天也会退去舞台。而这个时候啊，它就是有没有另外一个孵化器，类似创新板这样，能够把新的企业能够带回来。那目前台湾是我们整个台湾进步的动能啊，没错，你要有创新的动能引擎加入、哦、对。那目前台湾创新板的上市门槛、啊、主要分为三类、啊、第一类、哦、是属于比较类似轻资产的这些行业啦，那市值是不低于10亿、哦、那基本上这些轻资产的行业，比如说像是做电商的啦、做软体的啦，它本身资产部位并不是特别的庞大，但是呢，它作为一个中介商、哦、它其实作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中介效果。那第二类是属于、哦、生技医疗产业、哦、现在最夯生技医疗、啊、那它的市值是不低于20亿，可以来申请上市的门槛20亿。对、okay. 那第三类、哦、就是不低于40亿，就是传统的门槛、啊、所以我认为其实创新板、哦、它其实在市值上有适度的松绑，松绑的意义其实就是在帮助、啊、具有这些前瞻力想象，想要跟投资人来进行一些结合的这些公司产业，能够参与投资一般的交易啊，符合这样的创新公司多吗？我认为其实在台湾算是蛮多的，因为台湾哦，我们虽然看到有很多大部分的，其实很有趣啦，最近我才看了很多的数据和追踪啊，台湾在过去几年啊，半导体产业的独大其实形成很多这种贫富差距的扩大啊，但是往往会失去了一些成长的空间。而之所以我们看到有些某些企业啊开始快速的独大，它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因为市场的资金啊往往只去追求那些明显看得见，而且能够立即获利，甚至能够给我稳定现金股利回报的一个想法和空间。但是我们都很清楚哦，中长期能够带动经济成长、带动指数创高的企业，其实还是属于我们看到的创新板这种类似成长动能的科技型类股哦。你很难想象啦，未来一段时间，如果有一天这个道琼工业指数飙破了50000点啊，你很难想象会是可口可乐带动的啊，会是喜事糖果带动的，应该是属于更创新、更具有前瞻力的这些企业所带动的，也是我们熊彼得所说的创造是破坏嘛。就说一个经济能够持续的更迭，绝对不是你喝了多少瓶汽水或者喝了更多的汽水能够成长，而是有没有实质科技、实质的创新。那我认为台积电也是很多的创新，没错，所以才能够不断的引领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要寻找下一个台积电，在这创新板应该也有机会哦，因为这一次我们看到像证交所本来就是筹资的角色，一直协助我们产业的发展，所以这一次推动这个创新板的主要的目的。好，其实创新板要成立的主要的目的哦，它主要是希望台湾的资本市场啊可以分一点聚焦点啊，来面对这些中小型企业。我们讲说中小型企业不代表说它未来的前景展望啊相对不像科技这些全职型企业来的这么前景展望，而是说它的市值规模成长的幅度还没有特别显著，但它的前景是展望的，这个时候你能不能提前来进行一些布局是重要的。那以行动来支持新创啊生态良性的发展，我觉得也是大家投资人啊在这中长期不管是 ESG 还是中长期展望上可以思考的一个要点啦。我个人会这样子来觉得啊，台湾其实优秀的企业非常多，但是大家能够去聚焦而能够了解到其实都是那几只全职股，原因是因为台湾的整体的股票或者说资产的生态系统啊，它比较类似于这种由科技股、全职股当道的一个格局，那就逼得很多的投资人他其实对于半导体的学识相对于海外投资人来得更加的专精。但是有没有其他的相关的科技领域其实也是值得大家注意的，我认为从创新板它就是一个好的入手的选项。
OK， 好，我知道现在大家这个投资这个市场觉得有点闷哈，我们来看看这个创新的趋势是什么。那么现在还有一个好康的活动，爆火力哉哈，创新版现在有投资人的有奖征答哈，抽奖的活动哈，可以拿礼券，还不错，还可以学习一些投资知识哈，怎么样参与呢 ？OK， 它主要有三个部分来进行抽奖了。第一个部分是属于创新版投资人的有奖征答的活动。那简单来说，只要在年底以前，你进行到官网当中来进行抽奖答对的话就可以得到抽奖的资格。题目很难吗？一定很简单，相信我。那第二点是针对合格，有参加就有机会。有参加就有机会。第二点是针对合格投资人的推广奖励的活动，就是看你能不能合格来参与本次的一个这个创新版的交易。简单来讲就是你要进到官网当中，赶快去抽一下，完全符合，完全符合。那个资金太多也符合吗？这个陈彦哥不一定哦，500亿的那不太一样。陈彦，你可能没办法。那第二个方面就是针对你要签订台湾创新版的风险预告书啊，因为刚才我们有聊到有一些门槛嘛，那么你有没有了解到当前的风险有哪一些？那签订完这个我们讲的合约书预告书之后就可以进行网页的登录，那就可以参加这一次合格投资人推广奖励活动的抽奖。那基本上每个月都会抽出100名3000元的礼券所以第一个100位3000元，其实应该蛮高的，因为门槛已经很高了，那抽的人数又多，所以我觉得中奖几率算是蛮高的。OK， 但是我希望大家不要抽，这样可以增加我中奖的几率。OK， 捐出来，捐出来，没错。那第三个是针对创新版交易奖励的活动因为你加入之后你可能会有第一次的交易的记录那基本上你只要到台湾证券交易所2022年创新版交易奖励的登录活动网站登录一次之后，单笔投资要交易一张，也就是1000股的话，每成交一笔就可以获得一次的抽奖金抽奖的资格。每个月会根据当月的成交笔数来参加抽奖那每个月会有2次的中奖机会，奖项上限有1000名，其实人数都算是蛮多的啦。所以我会觉得说，其实我们现在针对觉得证交所蛮大方的对，而且现在有一个好处，我觉得啦，就是说你选择在一个景气的下行格局当中来成立这样的一个机制，那新挂牌的这些股票的话相对处于一个比较低基期的位阶，未来的股价就有比较多的期待如果你选择在景气高基期的时候，这个时候有新的挂牌的公司上架的话，那可能就会受到比较明显的景气的压制，心态就表现得不是特别好。对，所以如何针对创新版或者针对这些创新动能的科技有一个前瞻的想象，我认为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好，大浪退去之的时候才知道谁在裸泳现在可以来找好公司的时候，股票要赚钱就四个字简单，卖低卖高嘛，相对低档绝对低档的时候，大家好好来做功课的时候主力鼓励大家现在把心静下来赶快来好好找这些好的投资标的那么上这个官网参与一下说不定这个把这个礼券抱回家的幸运儿就是你哦。